他爱俊俊，他不爱我，他爱俊俊就行了，我不在乎，他只要爱龚俊就行了，我的老婆只爱龚俊，龚俊是我老婆，龚俊，俊俊，你千万不要让老婆玩摇钱东西，他的膝盖不好。你们跟龚俊说一下，你让他把老婆捡东西，不要让老婆蹲下去，老婆的膝盖不好，是不是会有了东西？怎么死了？你们跟俊俊说一下吗？老婆爱龚俊，龚俊爱老婆，只有我不配，不配！你们不要嘲笑我，我说的都是实话。老婆。